所以这间房间怎么墙壁都黑成这样子？是发霉也太严重了吧？哦，对啊，像是我们遇到一些像比较潮湿、像戏子的案子，或者一些阳明山附近的一些豪宅案，他们的墙面因为太潮湿，所以很容易发生这种状况。所以像我们遇到这种状况，我们在拆除的时候，就会把表面刨除掉，然后重新从打底的泥做打底，然后从油漆打底重新开始做。因为如果贪图快速的话，就是单纯油漆漆上去，这个久了都会跑出来。所以这些东西啊，我们都是要从底开始做到最扎实的，才有办法完成交给业主。